当届奥斯卡奖得主汤姆·汉克斯日前在做客一期流行脱口秀时承认自己患上了糖尿病。作为好莱坞最具影响力的电影明星之一，从《云图》《阿甘正传》到《西雅图夜未眠》，这位57岁的巨星带给我们无数经典角色。面对疾病，昔日的阿甘还调侃道：每个人都会死去。如今汤姆·汉克斯也到了临近退休的年纪，小编觉得无论如何身体还是第一位的嘛。娱乐新天地综合报道。